凯特王妃获得新特权，进入王室核心管理层，地位一跃超过卡米拉。剑桥公爵夫人是个脚踏实地的人，嫁入王室11年的时间，大部分时间都献给了家庭。作为三个孩子的母亲，凯特王妃的日常生活无比忙碌，这或许也是一种甜蜜的烦恼。凯特王妃获得了新的特权，顺利进入核心王室管理层，地位一跃超过婆婆卡米拉。这一切的主导人物是伊丽莎白女王，作为王室统治者必须有智慧，重用凯特王妃是个明智之举。皇室研究专家凯蒂尼科尔认为，凯特王妃智慧与美貌并重，难怪可以俘获威廉王子的心。根据英国媒体爆料，凯特和威廉相识于本世纪初期，当时两个人都在圣安德鲁斯大学读书，这段感情并非一帆风顺，中间还经历了短暂的分开，甚至凯特王妃还有了新的男友。事实证明缘分妙不可言，最终兜兜转转，两个人还是走到了一起。畅销书《未来的女王》也爆料，婚前凯特已经见过女王，甚至提前锁定了王妃的宝座。事实上，女王对凯特很满意，双方一直保持亲密关系，这一点让梅根王妃羡慕不已。根据英国媒体爆料，凯特王妃最近获得了新特权，可以随时随地访问温莎城堡。自从菲利普亲王过世后，伊丽莎白女王时常感到孤独，因此才会多次特许凯特王妃伴驾。可别小看这份特权，就连戴安娜和卡米拉都不曾拥有，可见女王有多喜欢这个尊席。此外，女王还允许凯特在巴尔莫勒尔拍照，在这里留下了很多美好回忆。至少女王在心理层面已经真正接受了凯特王妃，把她当成了自己的家人。伊丽莎白女王经历过大风大浪，但是却愿意对凯特放松警惕，这才是对晚辈最大的肯定。不少白金汉宫的工作人员表示，除了直系亲属之外，很少有人看到女王真实的一面，凯特王妃绝对是个例外。如今不光可以时常伴驾，还能够为女王排忧解难，种种迹象都已经表明凯特王妃已经提前进入王室管理层，并且时常被伊丽莎白女王大加赞赏。众所周知，凯特是个摄影爱好者，不少王室成员的官方照就出自剑桥公爵夫人之手。卡米拉迎来75岁生日时，乡村杂志上发布了最新官方照，摄影师正是凯特王妃。在如此重要的人生节点，卡米拉给了凯特一个大大的好评，认为跟他合作是一件愉快的事情。剑桥公爵夫人热爱摄影，即使在度假期间也会带着不少笨重的设备，只为了给孩子们留下美好的回忆。有这样一个多才多艺的母亲，难怪三个萌娃可以茁壮成长，成为王室人气最高的晚辈。凯特王妃虽然地位提升了不少，但是对外却呈现亲民和随和的一面，从来都不会摆任何架子，出席皇室公布的时候很认真，细心聆听民众和粉丝的心声，成为王室和民间沟通的桥梁。明眼人都能够看出来，现在凯特王妃的地位已经超过了卡米拉，她才是大英帝国名正言顺的王后。尤其女王给予凯特新特权，这一切显得更加名正言顺，也让故事脉络清晰了不少。最令人感觉神奇的一点是，凯特王妃居然跟卡米拉保持了良好的状态。大众曾经以为凯特王妃会站在戴安娜这边，敌视和仇恨卡米拉，但是事实却刚好相反。卡米拉在接受采访的时候，对凯特王妃在赞不绝口，力证婆媳关系无比融洽。也许凯特就是这么左右逢源，在王室拥有绝佳的人缘，这一点让苏塞克斯公爵夫人羡慕不已。就连白金汉宫的工作人员也表示，凯特王妃是个随意的人，日常生活中总是亲和力满满。比起梅根的欺凌案，凯特简直就是王室三好学生，难怪女王会一直宠爱这个孙媳。卡米拉在跟凯特相处的时候，认为她是个有魅力的晚辈，全程都很轻松愉悦，只要有凯特王妃的地方，似乎总是充满欢声笑语。剑桥三宝也被教育得很不错，事实证明凯特王妃很有人格魅力，在民间的支持率也是水涨船高。相比较而言，苏塞克斯公爵夫人似乎不值一提，妯娌之间的差距